我飞得理直气壮，我唱得比谁都爽，征服逆风的阻挡，用我青春的翅膀。就是这一首《风筝》，十五所高中的学生大合唱，感人催泪，网络点阅率超过400万人次。单纯是我的信仰，高唱不变的坚强。风筝人气爆红，成为全台国小到高中毕业歌的首选。今年暑假，这一群参加过毕业歌曲创作计划的学生们，将在北中南三地举行巡回演唱会，一起向青春致敬。其实每个年代都有不同的毕业歌，像是89年级生，除了风筝外，还有就是阿妹的《永远的画面》。芳草碧连天，永远的画面。当我想念，闭上双眼。忘了啦。对6、7年级生来说，当年毕业在校园里唱的不是周华健的《朋友》，就是张学友的《祝福》。毕业生鹏程万里，展翅高飞，简单好记的旋律广为传唱。而对5年级生而言，离歌就是毕业歌的经典。不过时代不同，现在的年轻族群是自己创作毕业歌曲，比起流行歌曲，自创曲反而更贴近学生心情，也更能引起共鸣。记者文凯从远方台北报道。